刘老师马上来帮大家进行一个恐怖的心理测验。好，我们先看题目，等一下再告诉大家要测什么。题目就是呢，去欧洲度假，结果呢遇到了扒手，偷走了你的东西，你觉得最大的损失是什么？直觉来选哦。A 的选项是手机被偷 ，B 的选项是现金被偷 ，C 的选项是护照被偷 ，D 的选项是眼镜和钥匙被偷。直觉来选，都不舒服，这四样哈。好，来心仪。选好了，我们来看一下这一题到底要测的是什么呢？就是我会遇到什么样的伴侣。好，那我们来看一下，每个人都选好了，我们来看一下选择 A 选项的现场有心仪、张宇，还有汤老师跟艾菲尔老师都选到这个手机被偷的选项。我们来看一下你容易遇到什么样的伴侣呢？就是耍依赖耍赖的伴侣，就是对方非常依赖你的。例如说什么事情呢、啊、没有你他都没有办法做，要去哪里啊先问过你，今天晚上要吃什么先问过你，什么事情都会依赖你来做决定。这是尊重吧？对啊，讲好听也是尊重，但是其实他是生活当中是不能没有你的，因为没有你的话他等于他不知道要做什么决定，他可能六神无主，他会觉得生活当中应该要有一个类似像智囊团的，不管他要做什么总有一个人可以告诉他说可以做或不可以做、所以就算他要买一个西装买一个衬衫买一个什么东西，他都会问说哎、我买这个你觉得好吗，他可能就是会比较有强烈的依赖感。但是他偶尔也会耍赖啊，譬如说我不管反正你帮我好了，不然你帮我做决定，不然你决定就好了，但其实他可能已经想好答案，但是他就是要你帮他背书，他觉得做的这个决定会比较舒服一点，因为有你支持他，他可能就觉得这个决定是比较可能是一个好的决定，所以你的另外一半可能就会比较依赖啊，或是有一点耍赖的状况出现。好，接下来我们看一下选择 B 选项，可能观众朋友有人选到这个选项现金被偷的，我们来看一下你会遇到什么样的伴侣呢？就是让你快乐做自己的伴侣，他什么事情都不会管，他只要你快乐就好，而且呢做什么事情他会以你的需求为主，只要你做这件事情是你现在当下很想要的，他就会全力的支持你去做，因为他觉得你快乐他就会快乐，你快乐他自己就会有好日子可以过。好，那我们来看一下选择 C 选项的护照被偷的啊，现场有金纯姐跟杜林哥选到这个选项、我们来看一下你会遇到什么样的伴侣呢？就是照顾狂的伴侣。这个照顾狂呢，其实相对的也是你的另外一半有控制狂的倾向，他什么事情都要知道，他要知道你所有，例如说你今天要去哪里工作吗？还是去哪里跟姐妹喝下午茶？那你今天回到家的时候，什么事情要跟他报备？他要知道说，哎，你们今天有聊什么八卦的话题吗？有做什么事情呢？吃了什么？感觉上他好像非常照顾你，但其实他是想要掌控你的一切，因为他没有安全感，所以他会想要知道你的一切，然后来让他有安全感。所以呢，基本上他也很希望是被需要的成分，譬如说他照顾你，他觉得很有成就感，那你需要他，他就会觉得他在你生命当中是非常重要有地位的，所以他们基本上会控制着你的人生，但是他会告诉你说我是在照顾你，他会满足你的一切，但是他无形当中他是要掌控你所有的一切。好，接下来我们来看一下，但问题是他看不出旁边这位已经有一点风霜了，不用那么风霜。没有，像他们虽然是照顾者，他们控制狂之外，他们其实是非常专情的。如果他不认为说你是他的另外一半，他根本不想理你。他因为很爱你，所以他控制你全部。好，来，接下来我们来看一下选择 D 选项的，就是钥匙跟眼镜都被偷的，你可能会遇到哪样的另一半呢？就是神经质的伴侣，他们呢做什么事情都很小心翼翼，而且神经质非常的严重，很害怕有事情，所以遇到什么事情，通常他第一个反应就是大惊小怪，觉得这些事情好像很严重，所以呢很多时候他们的另外一半反而很多事情都不愿意让他们知道，因为他们太过神经质了。那一旦呢万一他知道这件事情没办法解决的时候，他就会开始觉得自己没有能力，他就开始觉得很负面能量啦，觉得自己不够好啦，不能照顾你啊。所以基本上如果你选到这个选项，你的另外一半如果有一些神经质的状况，你最好是报喜不报忧，不然他就会很容易大惊小怪。是，给大家参考。